嘛有人比咱较善吃。现实的社会，大家着爱拼，谁人无爱好命？地少上路，免怨叹歹命，做人着爱认命。认命，认命，认命，认命。新温州大儒教。水门当铁皮罗汉铁脚，对着可疑的夜行人到了赵庆时的时间。夜行人的形影消失了。奇怪，要到这间寺的창也角带怎啊无看啊？迄个人敢若亲像后壁有派一个人呢？难道这间寺敢是恶道的造孽？可能有暗门，或者有地图，要不然无快。好，来个叫寺门叫看觅。喂，内面啊，内面的师傅啊，不是啊。内面的师傅啊，我是出外人啦，想要求召贵神安息一夜，希望恁给我一个方便好无？喂，喂，内面的师傅啊，这阿妈咧吵啥？这间寺无咧互照休的，煞不要去大旅馆。哼！哎，这家人的口气应该唔是安尼咧，这个其中必有因果。好，电轻钢对창也跳起来。你是杭州第一美人，如果你能给我威胁，享受无尽的荣华，无法无天的恶道，恁会受恶报啦！哈哈，戆查某囡仔，看你家翁是好人，怎样会受恶报呢？喂，老三哥，难道你唔捌疑心？伊对杭州提督啦，张天，你太露骨，太露骨了哈！你若是嫁阮提督后，你就是变成一个一品夫人了哈！提督应该爱经受法，为何做出犯法的高动？不知体。张天，这个查某囡仔由你自行处理。哼！阮提督已经放弃，你应该是我的咯。老三哥，我无像阮提督遐尔温顺哦。你要怎样？亲事难从，我就会动粗。这支更多是来检检。修节终日泰山，失节欠日鸿毛。什么人惊死？来吧，密探，来吧！好，你若爱死，我就成全你。暗战啊！你这个痴辈，敢来拍杀我的妹妹？恁爸走遍大江南北，也毋捌看像你这堆垃圾啊！为我呀！铁皮罗汉骁勇无穷，将下九道拍当刀西外。这个时阵主持飞龙师，特别拍出迷魂锁路。
大大师，你用这个面刷，也若无阮大家拢闹开。这个蒙汉历代武强，功夫高超，只能用这个极有对付啊！好，将这个蒙汉的生命给解决起来，斩领！下教导威风苏阳门，苏阳门新手林立，恶徒提心吊胆。威龙师再度特别散出离魂锁路。苏阳门必有红毒丹，安然无恙。苏阳门特别速速顺人将。下教导威龙师一名我来在，施小主看刀啊！杭州地图安天雄新川博信义手执大拳刀兵探苏阳门。安天雄蛟蛟落空，苏阳门再度特别速速顺用降落。铁豆芽，走啊，走啊，走啊！见赵莫对了，就英雄醒来，艺术醒来，看棍小等下，艺术我来救你呢，啊！哦，你唔是扮恶徒呀？恶徒被我打退，你中了迷魂刷，我用解药救醒你呀。对，你什么大名？我家姓署名严文。哦，你就是我这边找的人。意思找我何事呢？久闻英名，未见其面。哇，听迄个老三伫咧讲哦，讲你沉没伫西湖内，要我咧脏水伫咧找拢无，啊，然后啊，就是安尼啦。意思你怀有救困扶危的精神，令我钦佩啊！哇，迄个查某囡仔去互恶徒压来，你赶紧找我买咧。是。姑娘啊，姑娘啊，免惊，阮拢好人。多谢这位君主救命，姑娘免客气。姑娘啊，你是住咧倒位？啊呀，我带你转下去。我踮在城内老家店，行长就是店东啦。哦，姑娘，我就是恁老家店的住客。你是苏阳门？哦，苏君主。对，伊就是苏君主，啊，我就是铁君主。也君主哦，甲家人会使做朋友。姑娘，你稍等下哈。苏阳门啊，听讲你的武功盖世，我也未看过。我咧想，你的武功也未必会赢我哦。是啦，铁兄弟武功定是在我之上，不在我之下吧？要无比免哪会知？咱两个来比两步啊，安尼生笑，呵呵。以武会友，对啊，来注意哦，咱照步来啦哈。我特别出招咯，兄弟，你的功夫属于八卦拳。叫做离门火机甲，安尼也使相拍。要我还未出招，你就看出我的门路，安尼我认输，甘拜下风。你是我的老大，不敢。兄弟贵庚呢？即卖呀，大概得要天光啊吼。唔是啦，人苏君主是咧问讲你今年几岁啦？无啊，伊拄仔讲几庚哦，啊要天光啊，大概是5庚外款。几庚唔是几庚啦？几斤就是几岁意思，莫怪阮老爸较早定定咧骂我班段读册。我今年28啦，算是铁大哥。无地上以你结为金兰，未知铁大哥乐意吼。这苏君主讲要甲你结拜做兄弟，你有欢喜无？非常欢喜咯。我今年22，就是你的小弟。桃花庄也阁有2位义兄。
范良甲李彪，啊对，四海之内，该兄弟啊，愈济愈好啦。请这位君主回转老家店，因我行长会面啊。好啊，行，阮两个报你回店啦。山林中出现了一位神秘人物咯。真动顿啊！铁豆芽，哇，靠头鲜血，哇，铁豆芽，哇，你嘴吐血，呀，你鼻孔酸你两条老片了，唔是哦，迄迄道啊，吐血吐道，老片，苏小助理而已。我这个好心家，这个八卦所在三地好心镜都要拍破去，将力无穷啊！提督爷听着，一粒金丹福字，雄魂传入。哦，叫了，请。迄个到底是谁？就是咱的保护神啊！是谁？小主苏元文不死，我心不烂啊！王高京都会见我行长左班宰相，定上良策，收拾苏小主就是。三哥啊！杨文啊！你是太可怜啦，叶文啊！等迄个溪边的饭天去食，那个找了，唔知有啊无啊？阮小妹啊，迄个拢找无啊，真不幸啊，苏叶文啊！哦，苏云讲若死，我永远袂当报答你救命之恩，太遗憾啦！苏云讲啊，兄弟啦。你死得太可怜了，苏云公啊，苏云公，兄弟啦，乱做啦！恁拢家入去客房遐休困吼，阿莫出来再甲我哭你到底吼，我安尼心肝10个5个啦，拜托你，你拢入去，拜托，拢莫哭啦，莫烦恼啦，叶文啊，你死！阮小妹宣告我失踪啊！这个教我如何活落去啦？叶文啊，老三哥，叶文啊，兄长老三哥叶文啊，你我死啊！好佳哉。兄长啊，宣告啊，你等来，哇，你也等来，哦，天公地公三界公有云公土地公，我真灵感啊！兄长，这位就是我的救命恩人啦。自我介绍，溪边罗汉，你也做铁乞食，你的记性真赞呢。你奶奶过去龙险这段故事，唔就讲来我听看卖哩？我讲互你听较紧啦，安尼啦。哦，实在有影，英雄就是英雄。喂，你阿个啊！咱厝边的父老兄弟姊妹，甲咱这各位人客、各位贵宾，甲内底人啊，现在苏英雄倒来咯，天气就倒来咯。阮小妹老孙哥拢总安然无恙倒来，大家拢出来哇！大家庆祝一下了。兄弟，微叔叔，苏英公啊，哇，你倒来我真欢喜。英公，你倒来我真欢喜啦。是啦。众人在老家店集会，那是三生有幸，足老热咧！我办事酒哦，甲大家压惊一下哈。王啊，赶紧的，甲办酒也买鸭卵，甲买面线、猪脚，拢总爱甲准备要来严文一甲因众人压惊一下哈。我知哦。可惜杨二无回来啊！哟，我所无想到讲，等下杨二呢？杨二丁不死我咯！哎呀，可怜！
啊是讲安尼啦，严文啊，哦，你莫烦恼嘿，吉人天相，吼，望苍天庇佑，永儿安全倒转来。是啦，贤弟，你毋通悲伤吼。我有淡薄仔代志要甲你商量。微笑友好教诲，严文你的家庭的经济状况我大真了解吼。抑我呢田园有300多家，这1/3就是要留了我迄个养子未逢儿啦。抑剩这个200多家呢，我想讲特别留了互乱吹甲你落去继承。微笑的雅意，牛的心灵，但未解的财产不应外人继承啊！指望文兴迎来百姓一游啊！有一天，我会拜访微笑以催问你啊！这次离开，恐惊无机会通见面咯。有影哦，你遐尼老啊！好啊，无事，老冤家你食饱哩。咱赶紧来讲咧吼，我嘛是有真济代志，得要甲严文参详。是啦，贤弟，我要过世咯。微笑，牛弟不能同行，愿你保重肉体。文兴，再见。顺行，再见。快行哦！冤家有时间你过来。小姐有时间过来吼，顺行。微笑，贤妹，再见。严文悲欢离合，人生难免的啦哈。等我有淡薄仔代志，请各位入去迄个客房台地吼。我甲严文讲几句话吼。好啊，入要食茶。请坐。老三哥有何贵事，请到机上。严文阮小妹选歌，你看如何呢？另外真有学养，又搁真漂亮，好佳哉！安尼我你讲，当话底水啦吼，阮小妹选歌送你啦。老三哥，你在讲什么哈？闽南语你听无呀？我的小妹愿奉为妻丑了。老三哥，这我写绝了写绝了。此份言文实无求报，基无求安。而且光明未成，焉敢娶亲呢？无要紧啦，我甲你讲清楚哩啦虽然我无像我咧未冤话讲我200-300家迄田两通互你啦，但是我甲你品回详细一清二五，一声无求网大配球面床配箱我拢总包啦。一日搁再5块互你做所费啦。阮小妹选歌全送你，无骗金的，绝对袂犯法才对啦老三哥，你莫甲我讲笑啦，迄毋是讲笑了，真的了，写绝啦，写绝了，安尼无非是气喊讲阮小妹生得真歹相，毋是安尼啊，要无就是讲阮小妹去遐歹人掠去，你甲怀疑讲伊有做什么款不切实无？无啊，宣告宁死不受辱，愿保守名节，这种勇敢的女人啊，对咧，若安尼是安怎，你哪会不爱答应因为我甲你讲了啊。大丈夫自强光明不成，岂无妻子呢？刘爷，我真心意你安尼甲我拒绝，我可要安那落啦要无你嘛替我想淡薄咧啦，我讲这个小妹尔啦拜托你啦，你甲我收起来啦，好无？写绝啦，要无人归你啦。老三哥起来无言。拜托你啦，你安尼人会笑呢？什么人会笑？小妹记你无骗金的人归你人会笑世间后迄款事，请去无啦，你若甲我答应我怎么爬起来？无我跪到明仔载后日落后日拢跪咧绝食安尼我言未消言，你以心何忍？以心何安？强人之所难呐。叶文你敢真正很残忍？我来跪点外钟了，你嘛来甲我答应一下叶文阮小妹袂歹啦，收起来啦老三哥，君子不强人之所难嘛，我袂嫌啦，老三哥请去袂言啦，我要跪咧才好水啦，我跪好水啦。老公啊！安娜，老婆，
哎呦，你甲看卖咧，咱咧店到位甲汉侪人伫咧看哦，哈！啊，你跪大咧无声无息啊，哈！啊，人个言文都你就强强伫咧共要求哈！啊，阮小姑生咧汉水，是咱杭州第一才女，敢伫咧嫁无人爱是无？你跪伫啊，哎呦，老鬼死哦！三八查某啊，你敢若会晓塞奶尔啦哈？你捌这啥货？你小我甲味一个看卖咧，好，你来看，迄言文哦。风姿潇洒，古早的潘安宋玉都无伊迄年头啦，遐毋是安尼尔咧，文武相传咧，啊人介勇敢，介慎重，对无？哈，啊宣哥啊，嫁衣嫁条，高斗看一招啦，来斗跪，哎呦，那咧斗跪啦，斗跪啦，呀文啊，你看咧，连阮骹背都咧跪啊啦，哦。啊，两阿某安尼诚心诚意，啊，你也唔答应，你实在有影天大心肠。是啦，杨文啊，人阮足诚意的啦吼，阮小姑实在袂歹啦，拜托你甲阮收起来啦。对啦，你安尼讲，搁讲啊凄惨，讲啊凄惨咧，你若无甲阮收起来哦，我是要来买大米上吊。我你是咧笑啥？你唔都赶紧来甲我斗跪拢来了。哎，文啊，阮两阿某拢唔惊见笑啦，吼！啊，跪遮久啊啦，你要切阮知心人该幼稚。对啊，你都爱带我自闭的啦，叶文啊。老三姑、老三叔，请起吧。多谢。多谢啥？你唔能咁样背起来哦。我若无叫你背起来，你唔能背起来，有听无？我知啦。好啦，我答应啦，哈是啊，背起来。哎呦，这边啦，无你代志。哎呦，这边老婆，这个卡骨大生意，好一个咧。叶文啊，安尼算起来，你就是我的麦婿，宣讲起来救星麦婿，救星麦婿。神秘！魔鬼庄稼人派出外校的歌手最贤文职员，特别去收拾苏彦文哦。紧张！苏彦文的遭遇不幸嘛，请看熟悉遍地分晓，新魂酒大如夹。